晨闪亮华服登场，演唱经典歌曲《香港天团》草蜢，十八号晚间在小巨蛋开唱，三名成员平均56岁，但30分钟唱跳秀没再喊累。蔡依杰胸前深 V 更是开到逼近肚脐，金石胸肌直接放送给粉丝。尽管强碰南韩女团 BLACKPINK 演唱会，草蜢人气依旧旺，仍有不少铁粉力挺，台下座无虚席，10000张票全被秒杀。一起上八五，不用孤独，抛开烦恼与痛苦。现场气氛嗨到最高点，台北是草蜢巡演首站，他们也特地准备台语歌曲。一个光，无言的胸怀，为做输爹爹去冤家。草蜢还特别演唱《绯闻中的女人》，献给恩师梅艳芳。到场观赏的演艺圈好友曾国城则被 Q 上台，一起合唱《半点心》。我的心为了爱你，情愿让你把我当作他。演艺圈好友还有小燕姐、罗时丰、苏慧伦和范晓萱等人都到场相挺，艺人小 S、大 S 和老公具俊晔则是送上花篮祝福，天王周杰伦也送上卡片。草蜢时隔13年再度攻蛋，台上台下都星光熠熠。华视新闻徐姐合作李诗健台北采访报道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